闽后青红曲调极其讲究，采用闽后大湖乡海拔800米牛母山山泉当季糯米加红曲传统工艺酿造，以上好的闽江江畔糯米和闽粤山泉对酿之纯浓酒曲置于发酵之地，也需经周易八卦之占卜，定于风水顺月之上好阴定，泥封静置数年乃至数十年。古法酿制青红酒的工艺则需经过糯米精选、浸泡、淋洗、蒸凉、摊凉、落坛、拌饭、主酵、后酵、压力、煎酒、陈酿储存数十道工艺，历经千年的流传，青红酒的醇香至今仍是每一个福建人难以忘怀的家乡味道。